今天是24节气的谷雨，我们大别山区的霍山山区下起了小雨，但是我们依然可以看到，有很多茶农在茶地里面采摘茶叶，看到没有？戴着斗笠，穿着蓑衣，穿着雨衣，冒雨采摘茶叶。今年对于我们山区茶农来说，其实确实是不寻常的一年啊。有很多茶农收益是严重下滑的，为了多挣一点钱，那没办法，那只能下雨天还继续采茶。还有一个什么原因啊？大家看到没有？你看，像这一块茶树上面，其实颜色是不是特别绿啊？因为茶叶集中上市，就突然就长出来了，来不及采摘，有很多茶叶就没采下来，所以茶农都是冒雨采摘这个茶叶的，不采下来就浪费了啊。后期如果说卖作为黄大茶的茶青去出售的话，就是太便宜了。像这个季节采下来，晾干水分，自己送到加工厂去炒，还能卖100多块钱一斤。那如果说像后期去采摘那个黄大茶的原料的话，可能就几块钱一斤，就更挣不到钱了。所以冒雨采摘茶青，归根到底还是为了多挣一点钱啊。所以说今年的这个茶农确实是挺不容易的啊。